开盲盒，开盲盒了，继续上一集啊，开第二个盲盒3060钛，也是先看一下有无明显短路的地方。金手指跟时钟线正常，再看一下独立供电也是正常，没问题。再看一下金手指的第一束数据线380正常。接下来咱们再看一下这个关键的 1.8 的供电，短路，直接短路。再看一下显存供电，也是完全大短路啊，全是0，一点组织没有。正常来讲应该是核心坏了，但是呢它这个显存是随便放上去的，很有可能是显存下边联息导致的，因为显存用 1.8 也用显存供电。所以呢接下来咱们就得拆开了啊，拆开来看一看，把这个显存呢给它拆掉，再来试试。显卡拆出来检查发现显存的批号结果都是一致的，但是下面第3颗显存为什么又放回去了？它拆来检查，难道是下边掉点太多放弃维修，还是说价格没谈拢又把显存放回去？这张卡核心看的倒是没动过，也没加焊过，也没充值过，其他地方看着也还好，也没有动过的痕迹，只是动了一颗显存，整体来说还不错，没有大修过。那么接下来咱们就打算把显存给它拆下来量量。显存拿下来之后，结果就发现显存掉点报废了啊，这个显存肯定是废了，但是 PCB 没有一个掉点呢，这就比较奇怪了，为什么不修了？咱们接下来测试一下 1.8， 可以看到恢复了200多。再看一下显存供电，也恢复了，变成43个，这不是没问题吗？按道理上家换颗显存也就好了呀，为什么就不修了呢？奇了怪了，随便把显存放上去还短路，难道是上一个维修的想黑它显卡吗？一个显存不修了，随便放上去，说它这个核心也短路，显存也短路，报废啊？会不会啊100块钱200块钱要收他的卡呢？也是有可能的。稍后我再花点时间打一下点，看有没有问题，没问题直接换个显存，估计也就差不多了。这张卡刚才呢点也打了也没事儿，到核心数据点都通啊，直接就换显存吧，换个显存咱们再来看结果。显存花了点时间已经换完了，接下来咱们准备见证一下奇迹吧，开机看一眼电流有没有回跳， 2.2 回跳 1.9， 亮机的电流，等一下显示器。好了，成功点亮。这么简单的问题就搞定了吗？上家真是给我送业绩啊！驱动这里呢也打上了，没问题，真的是太幸运了，这么简单就解决了，换了一个显存搞定。接下来咱们装起来啊，跑一晚上游戏，到明天咱们再来看结果。经过了1天1宿的测试，结果这2张卡也没见到其他的额外问题，都是轻松秒杀。我只能说这位卡主呢连捡2张卡，连开2个盲盒都赢了，只能说他运气好，运气实在是太好了。但我希望他以后不要再玩了，只要以后不再玩，就永远不会输。